桃园机场爆发疫情，引发了国人关注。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在下午前往桃机来视察防疫措施，在傍晚的时候宣布在机场设立前进指挥所，由义福会的执行长王必胜来坐镇指挥。所以我们会在这边成立一个前进指挥所，好，那我会派这个王必胜医师来这里做一个相关的统筹。好，那统筹我们机场这边相关的单位，这边单位比较多，然后也跟桃园市卫生局能够密切的合作。然后第二个任务，在派在这边的一个前进指挥所，也要再把整体里面机场内的一个相关的动线跟相关的人员，相关是不是有一些可以精进的作为，那再向指挥中心提出报告。陈时中也坦言，担心桃机会出现其他人员染疫的风险，特别关切指挥中心和桃机的合作情况。成立前进指挥所的目的，除了是要尽快控制疫情之外，也指示王必胜把桃机的防疫措施展开精进作为，并提出报告，再把桃机的防疫经验引进到其他机场。